在木板桥这里，有我一位毕业学员开的超市，好像就是这一家。我们现在进去看一看，是不是这家？哎，阿鲁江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有时间过来一下，给我吗？对，过来在这边逛街，顺便过来看一下。啊哈，你好，你好，怎么样？现在生意怎么样？生意好的呢。 嗯，好，那就好。你今天休息了吗？啊，今天休息，然后逛街，刚好看到你在这儿开的超市，就过来。怎么样？工作忙不忙？工作还可以，不太忙。我们也生意好，有点忙，生意特别好。